学习华文参考系列同义词。同学们，让我们一起学习同义词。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驱使，推动，依然，仍旧，如意，称心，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上风，优势，上任，就职，设备，装置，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身故，死亡，疏忽，大意，淘气，调皮，选出正确的同义词。调解，劝说，眺望，远望，舒畅，痛快，谢谢观看。